事经理给我们说，今天的大奖是什么？今天的大奖听说是现金哦，不过现金是多少钱多少钱 ？How much？ 所以我们大家为了要看身体好不好，只能拿9。黄色那些应该是那个回去可能要过去。你没看，你看你身上穿的是现金奖项5奖2000元，9位同仁。那么在这边要邀请我们 HR 总监莎莉来帮我们抽奖，欢迎莎莉。你知道为什么一定要给莎莉掌声吗？因为莎莉好不容易正要夹龙虾肉的时候，就被我们